有车友希望阿伟安装 DSP， 阿伟帮你完成愿望了。如果你们想看的 DIY 阿伟没有完成，在这里跟大家说个抱歉。阿伟有自己排定的安装的东西种类太多了，慢慢完成。并且有任何问题，大家可以在底下留言多多讨论，并且订阅阿全 DIY， 按下小铃铛，才能随时关注阿全第二的新作品哦。Hello， 各位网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阿全第二，跟阿全第二被撞上面来了。这组是那个戈贝斯 DSP， 我从大陆买回来的，然后它有那个无损的接头，今天要来给它装上车。废话不多说 ，Let's go！简单开箱一下，看有什么内容物。这个上给手提袋，蛮有诚意的。这个拆内装都用到，大陆附东西真的都很详细。无损专用线，先放旁边。喇叭输出的线。这唔知啥物物件，啊无见啥坑边啊。这才是今天的主角。1、2、3，爆炸！哦，包干好势，做 USB 的输入线，网高 Q13，这里可以切换模式，这个是 USB 的输入。还有接重低音的输入，左声道、右声道，开关，线头输入，还有 AUX 输入，这开关哦。哦，我们车子的主机，音响主机在这里 ，CD 主机，然后今仔日爱把这个 CD 主机拆下来。第一个一定是保险丝盒，这个我都拆解过很多次了，我就快速给它拆。这里有卡榫，这样子就下来了，先放旁边。这里要拆，今天就不用拆上面那个大萤幕，拆这个框框下来就 OK 了。下面这里这一颗一定要拆掉。然后这个要往上拔，顺着它的方向。机关唱瑜伽了。这个比较不好拆。因为伊卡榫是互扣的，
这2颗下来。今仔日天气有够热啊！这嘛互调好，等下有一寡摇晃空间靠阿索比。这个螺丝4个，机关厂的仓库。一组给拖出来咯。它的线组预留的很短，让大家看一下。我现在要跳过，把那个线组拆下来，因为那个我这样子手拿着不好拍摄，跳过吧。拆下来特写一下，这是 CD 主机了啦，这个卡唔知是啥，不鸟它了。整台长这样。现在尾段保险丝这里。还有附个保险丝，看那个说明书是把它接在这里主机的接口。还有个问题，主机不知道放哪里，我想说放在副驾，暂时放在副驾这里了。所以这个新导管要从底部下面这里呀、底部这里给它通过来，从这里通出来，通上来。如果要抓头，如果抓头要通出来，反向操作好了啦，从这里通下去了。就是安尼啦。然后这里接 DSP。这里就是接原车线尾的插头，在这边。最后一个这里接回原车的主机，再接原车主机，还有一个要处理，先把这个接地线把它接好。很幸运，你看，现在拄好一个接地线有无？正，等下我甲锁到内底，拄我好。这里虽然有个负极的点，不过我发现我的那个10号的扳手忘记带，没关系，条条道路通罗马。这里也是可以，只要搭铁就好了。现在要来通罗马了，这里也是可以的。它插落。把原厂的线组装回去，你弄防呆了，就简单呢。咱就跳过，神圣的一刻，最后一颗按钮要给它下去了哦。那插卡条嘞，袂落，
现在已经完成了一半了，线路整理一下好了，给它进去，进去啦。先稍微放着，我觉得先把那个复归好了，等一下再来测试给大家听，这样子比较爽。装回去也是一门功夫呢。这边要先进去，因为它这个卡榫是勾到这个卡榫，然后这边再给它压下去。我刚一设计不好，它为什么不要做对称，直接拉出来就好了？它这个设计是这个卡这一层，然后这个又卡这一层，哦，这麻烦呢。我移掉，关掉，关掉。全部复归回去了，哦，现在给它发动测试哦，紧张又刺激，安全的时刻到了。我用那个没有版权的音乐了，这样子比较不会有问题。先播一下，这个是还没打开 DSP， 大家听一下。然后这里有打开的按键。好哦，又把它打开了哦。整个重低音都出来了，有没有？这个社团要加的赶快加。现在没有打开哦，大家听一下。好，开启。关闭。比较闷，有没有？要开启了哦。整个就是赞。今天就介绍到这里，
记得订阅阿全 DIY，拜拜！赞赞赞，这个给赞。